将军劳苦功高、哎、真了不起啊，敌人10万兵马就这一下子全给将军打跑了。将军啊，您看敌人还敢不敢再来呀？哼你们看顶有多重？我看呐、啊，少说也有4-5，6-7-800斤吧。天下太平，你说天下英雄恕谁第一？天下英雄嘛，啊，当然是将军您喽！啊！啊
胜利了，还练的什么兵？Thank you.
个你会玩吗？回禀将军，这个可玩不了。这个你当然玩不了，嘿嘿，除了将军谁还能玩得了这个？嗯，多重？200来斤呢。嗯，200来斤。他是我们这儿的神箭手啊。啊，神箭手啊，神箭手在这儿呢，拿你的弓箭来。哎，打个张口宴给你们瞧瞧。什么张口宴？
天下第一英雄。给我高高的挂起来。报！启禀将军，大事不好，发现敌人。啊，敌人。啊，敌人。敌人。胡说，再去打探敌人。他绝没这个胆量啊。报！奉天使旗，敌人离城十五里了。啊。哎呀。我的枪啊，嘿，给我磨去。